为着要让民众会当随时掌握嘉义县倾销作业的执行情形，嘉义县环保局首创设置嘉义县防疫消毒网。消毒网总共标出404个人流热点、确诊的卡者，以及公所预防性消毒等地标。民众会当随时来网页查询最新的消毒进度，大心个方便。我们特别啊，设计了这样的一个消毒网，各位民众都可以从我们环保局的首页，里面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这个连结。那点进去非常方便哦，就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画面。那这个画面呢，就代表所有嘉义县曾经消毒过的地点。环保局长张根木讲，转台三级防疫了后，针对人流热点进行消毒，包括市场、交通站、庙口、公所、卖场等户外周边的环境，希望会当降低人员所当的传染风险。我们嘉义县呢，为了让民众了解我们在防疫期间呢、我们嘉义县消毒大队的消毒的一些作为，还有解除民众的疑虑吼，常常问讲啊，我你伫对消毒啊，当时消毒，所以我们特别呢做了一个这个消毒网。那这个消毒网，我想全国也是第一个做的了吼。那其实就是为了让民众呢能够了解说，比如说我们这404个热点到底在哪里，那我们这些公所的消毒队也好，环保局的消毒队也好，是什么时候去消毒的？那消毒了几次？那也有消毒的照片，让民众可以看到说，哎，那消毒队到底是怎么消毒？到底消毒了哪些地方？哦，我想我们也欢迎对这个有兴趣的这个民众，或是觉得说，哎，我问到附近到底有消毒不？或者说我去这个地方安不安全？或是我进出高铁到底安不安全的？有疑虑的吼，都可以上到我们这个消毒网哦，来看一下这些消毒的这些状况哦跟成果。那也希望呢，大家呢都能够肯定我们这些辛苦的消毒大队的队员吼，还有他们的努力。目前防疫消毒网的热点由环保局、乡镇市公所清洁队依照消毒的情形来换新，民众会当随时上网来查询最新的消毒进度，让家己会当更加安心。记者黄佩佳观察报道。